天啊，生日礼物，法国红酒，法国酒庄的红酒，生日礼物。你看玉光他一直都有记住啊，你等一下你有取得品酒师的证照？对啊，真假的？那个，你怎么什么都考？你太闲了吧？难怪，我觉得你真的很会利用公司的资源的，到哪边就做什么事情。自己出钱的，真的吗？他要练多久啊？就是他有很多级，对，二三四，太棒了。哦，最顶级的第二级，最顶级应该是四吧。哦，那你跳过一直接到二，对，直接到二。那时候已经差那么多年，差那么多年，我就没办法。省一些学费，直接去考，还是说他有一套的训练？一套训练。然后上面。